欢迎收看裸辞孕37周，重庆婆婆辞职来深圳照顾我的真实生活。早上好呀，姐妹们，给你们看昨晚大头买的百合和凤梨花，煮了点这个魔芋燕麦鸡胸肉饺子。太烫了，吃之前先吃点火龙果吧。最近的早餐都简单了很多，实在害怕我的崽在孕晚期吸收太好。不过这个轻卡饺子我觉得也是真的很好吃。又喝了一个这个灰咖啡润肠。啥也不说了，之前和婆婆出去溜达的时候说想吃西瓜，但怕一整个吃不完就没买。结果她今早就在菜场买了半个。我婆婆这个人是真能处啊。今天又是幸福的一天，在超市买了好多水果呀、小零食啥的。猜猜看我们一大家子要去干嘛？当当，谜底揭晓！今天深圳终于没下雨了，和大头的朋友一起来露营野餐喽。这边的小烧烤还要可等一会儿呢，我先炫点小水果吧。这地方找的太好了，绿油油的大草坪，看着心情都贼好。吃个小蛋糕，终于被我逮着机会炫小蛋糕了。以前我也没觉得有多馋这些，越是不能吃的时候，我就越想吃烧烤、辣条啥的，乱七八糟炫了好多。临走，小宝宝醒了，这大头自告奋勇的就说想抱一下。拍他为什么要哭？也自己的，对，哦，这个姿势很不对。抱起那个样子，好像是好生硬了。然后时间来到第二天的早上，满脸没睡醒的样子，又要去做37周的大检查了。先去抽血验尿，每次抽血我都不敢看，又抽了我好几管，现在终于可以把早饭解决掉了。昨天剩的小蛋糕，然后又做了 B 超，看了看宝宝现在的大小，5.22斤。看完了，因为我血小板比较低，他说如果降到80以下就不能打无痛了，所以建议我39周催产。说真的，听到催产的时候还有点小害怕呢。之前就看到网上说10催9空。到家了，饭也炒好了。不过咱也别想太多，该吃吃，该喝喝，反正到时候听大白的来就行。下个星期还要再去抽血，看看血小板的数值咋样了，不提前焦虑还没发生的事儿。那今天就这样喽，下个视频回见，姐妹们。